规定谁可以喝就好啊。生活中啊，我们难免会遇到一些不靠谱的人，今天呢、就来学习一些形容不靠谱人的词语。来，镜头框，趁他吃生物啦，啥情况，破窗户岗，为了不发威发崩我，多一点没发，帮我吃空心汤，刚才吃了啊，经常跟人家经常吃烂糊，是呀，上次帮我发威像烂糊三喜汤一样。第一人跑上来就说，灿烂起身过了，怒气冲冲的。第二人马上问了，啥情况，什么情况，发生了什么事？第一个人他马上回答，哎呀，破铜锅缸为他把方位发帮我多一点没法帮我吃空心汤的。这个空心汤团不是指真实存在的食物，而是指不能兑现的承诺。那想呀，空心的汤团没有馅，咬下去一口，哎，这个希望就是希望落空的感觉啊，有了心理的落差，这就跟承诺没有被兑现的感受是一模一样的。接下来他说，刚吵了经常跟他，哎，这家伙总是这样，经常擦脸，擦脸就是指做事情不负责任，把烂摊子留给别人。最后对方感叹，是呀，你上上次帮我发挥搞得了脸三十套呀，脸三十套就是指做事胡来，不负责任，搞得乱糟糟的一塌糊涂。你们想想看，烂糊三鲜汤啊，一锅炖，大杂烩，乌里麻里的乱七八糟的，非常的形象。好了，让我们再进一段对话复习一遍吧。趁他吃生物啦，啥情况，破铜锅缸为他不发威发崩我，多一点没法帮我吃空心汤，刚才吃了啊，经常跟人家经常吃烂糊，是呀，上次帮我发威像烂糊三喜汤一样。今天呢就分享到这里，祝大家永远碰不到吃烂糊的人，吃到汤团才是有的心思。谢谢啊，这位。好酒好饭。